当事故地点在斑马线上，双方较劲谁的谁错争论不休，但其实两个人都有错，双方均有肇造者。他如果是走在行人穿越道上面的话，可能就有绝对的路权。他如果说我就在马路中间突然间跑出来的话，这部分就那个行人造成比较大了。其实依照法规，行人在斑马线上的确有优先路权，意思是说在斑马线上行人闯红